为了婚房到底借了朋友多少钱？下班都跑来这做兼职了，我替你还。我自己能解决，你别管了，赶紧回去吧。什么意思啊？这两天一直在跟我冷战，刚见面就说别管我了，你想分手是吗？别无聊啊，有事晚点我去你家再说，我这还没下班呢。行，爱擦是吧？我让你擦个够。你干嘛？放手！这是别人的车，你有气撒在我身上。抢啊！我口红多的是。你哎，你神经病啊！你还画不好了？你不画了，混蛋！给，那里头有卧室，我给你找身衣服，等我下班啊。这怎么回事啊？你说话不对呀！哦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个跟他没关系，车是我画的，50万，算我买了。行，谢谢啊。那随便画吧。你是我男朋友，老是对着别人卑躬屈膝的，你让我面子往哪搁了？谢谢老板，衣服我洗干净，明天带给你。哎，小飞，这是这礼拜工资。啊，这么厚，老板你给多了吧？我又不是正式员工。你工作很认真，这是你应得的。不过你要是愿意的话，也可以成为正式员工，来我这里不会亏待你的。口气这么大，还以为开集团的呢。他将来可是要当经理的，混在这儿不合适吧？我只是给他多一个选择而已，怎么选是他的自由。给我拿个衣服这么久，待会儿我感冒了怎么办？给我进来。哦，小飞，现在可是工作时间。你再等我半个小时，下班了你想谈什么都行，听话啊。老板，我去洗车了啊。叹什么气啊？不想看见我？啊，没有，就是在想我俩这几天为这个婚房老吵架，到底值不值得？这事哪有这么复杂呀？我爸都说了，钱的事你不用考虑，你只管让我开心，对我好就行了，你忘了吗？我是有点挫败，1000万的房对你来说像买菜一样简单，以前没觉得我俩之间有啥差距。你说这么多是在铺垫什么吗？你想要分手？你又来，我从来没想过。我想过，我最讨厌冷战了，你根本就不考虑我的感受。对不起啊，是我做错了，我以后不会再这样了，我说到做到。要原谅你也行，买婚房我来决定。首先，把这钱还给你妈和你朋友。你怎么没去首付啊？我有这么没良心吗？这钱是你死皮赖脸的到处借的，还有你还卖了你妈在你老家给你买的房子，我能动吗？这钱还了朋友钱以后，给我妈拿20万，其余的再拿去买婚房。我知道不够，但我想为我们家出点力，好吗？切，说的我好像非要嫁给你一样。亲一下。在店里呢，回家随便亲。